一定会很幸福的，拜托。为这件事情真的忙了很多事情，拜托，嫁给他就对了。那你们又要马上要实现喽，请你一定要答应他哦。来消除一些紧张感，我希望等一下可以顺顺利利的，然后也可以给他一个真的非常大的惊喜。
是我们在一起的第3236天。对不起让你等那么久，也谢谢你一直陪在我身边，我会尽我最大的努力去给你幸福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嫁给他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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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嫁给他。那时是很喜欢，他站在身边，也是在我们的梦想。那时是个人掌声，请不要见到人家。今后不论贫穷与疾病，我愿不离不弃的陪伴，呈现最美丽的幸福，直到永远。那我知道你们有很多开心的过去，那我们接下来也要继续幸福哦。好，我们两个线上。最真诚的祝福给对啊，因为交往很久了哦，我一直很期待说这一天的到来，所以直到龙一跟我们说要宣布这个许愿的时候，特别感开心，因为对象是小白，不是别人哦。在此祝福两位要白头偕老，一定要幸福。好，恭喜了。我知道你们两个彼此都等对方很久了，那这次龙一你们最终的伴侣。等了老半天终于等到，不然我们的皮都要皱了，还好你嫁出去了。然后要祝福你跟龙一两个人一定要幸福，终于看到你们都有成果了，我等超久的，你要加入我们的行列。请你用你最大的爱心来加入我们，你千万不要再暴怒了哦。花不给人，不好意思，今天骗你过来的。好，就是已经认识13年了。其实当初认识到现在，我还没有办法想象，就是今天就是看着你真的也要结婚了，就那个感觉真的蛮特别的。我就希望说，就算以后大家都结婚了，都各自有家庭的时候，我们还是可以聚在一起。然后如果我没有一起度过我的事情，我们还是可以做。谢谢，祝你们幸福，嫁得很，谢谢你。这段时间我很辛苦，因为我都被那个污名。我都带龙一出去玩，所以其实我们都在筹备这些事情。不要再误会我了，你们要幸福哦，加油！知道你上次生日我有去，然后你知道这之中其实我也催促了龙一很多次吗？我跟他提过很多次了，所以他这个计划他也想蛮久了。对，就真的祝你们幸福，谢谢。加油！耶！讲真的啦。其实我那时候知道，但我很想参与，可是我真的没有时间。我很想看刚刚那个画面，但我在上面都有评价。恭喜你们，祝福你们。Thank you.
好了吗？龙一加油！妈的！多几两句出来。加油！少画一句，加油！小朋友嫁给他、哦，加油！我只觉得他最近练飞镖的次数好像变多了，可是我没有想太多，因为我以为是我好姐妹的生日，结果原来他们联合起来骗我，不是很开心啊。其实我有想过说会不会就一直没有结婚，但我很开心他为我做这些。从四月中的时候，还不到四月中的时候就开始在那边一直筹备，然后就是那时候应该觉得很奇怪，为什么我每天都要跑出去啊，或者说一直找他们啊，因为他们也都很帮忙嘛，就是那个说要帮我就是请求，就是你一直很期待一个有一个 surprise 很用心的求婚，那应该今天有有吓到有惊喜的一下。以后不会再骗你了，就这一次而已。刚不哭，现在才哭。我刚刚有哭啊。那以后我的承诺就像是刚刚的爱情宣誓里面一样，会尽我最大的努力。本来一直很害怕自己会那个出锤，但是还好顺利的结束了。那天感谢大家亲朋好友 的帮忙。那。我希望以后我跟他都可以长长久久的走下去。